好，各位线上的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元，好，欢迎来到阿元的线上课程。哦，那个有些事情真的是规划了很久哦。那本次线上课程呢，好，找了一个很可爱的没有版权的图案哦，是在阿元2020年买的旧笔电，是在17寸的电竞笔电上，CPU 是 AMD R54600。啊，现在最新的笔电我在主力的呢是 R7 第七代，好，那我使用的是这个系统，好，话不多说，尽在不言中。那这个是第零级哦，第零级要教大家怎么使用沉浸式翻译，怎么使用沉浸式翻译。好，来这边，啊，现在是 4K 画面哦，所以哇，我在家里录的话真的很舒服哦。如何使用那个？沉浸式是跑哪里去了？好，那沉浸式翻译的特色呢是什么呢？就是一段中文，一段英文。好，那阿元呢？阿元是这样子啊。阿元的特色是说，我个人比较喜欢使用 Firefox，这是我个人习惯了，没有好或不好哦。然后呢，我像这是我们这次预备练习的地方。那我会怎么做呢？我比较喜欢会在我次要的，就是 Chrome 上面再使用哦。这个是 Chrome 上面的，这是 Chrome 上面的。好，那这次沉浸式翻译呢，这个已经在我们课程里面会跟大家分享哈。那我就先不强调是哪一门课，因为后续我这个影片录好了就可以使用哈。所以现在录影时间是2024年10月14号星期一。好，来，那我们以这个为例哦，这个为例的话，好，那这沉浸式翻译对不对？我把它丢到 Chrome 里面去，是让我 Chrome 已经安装了。啊，这我已经安装了哦，然后我会在这边，我已经安装好了。那这边直接安装之后呢，设定啊，我希望这边可以看得到哦。设定的时候呢，看各位喜欢是哪一种设定的方式，哪一种是设定方式哦。像这边会有个，它会有一个 immersive translator，OK，没关系，是这样子哦。好，来。那这边可以设定哦。好，那这边可以设定的时候呢，举个例子来源，哦，抱歉了，这个太小，这个我没有办法处理哈，这个我看看能不能把它拉大。好，OK，试试看这边能不能，没有用啊，字还是很小啊。好，那然后我解释一下哦，这个呢是那个来源。Auto detect 就是自己设定哦。然后来源是韩文，来源是西班牙文，来源是德文，它自动会侦测哦。那它的目标呢，可以设定翻译的。那我们习惯会设定为 traditional Chinese。好，那阿远可不可以再设亲切一点的，有 very friendly 哦。那这边会有一个，这边有个 always translated site，就是你只要贴上网址，它自动帮你翻译，把这个打勾。他就帮你翻译哈，然后我先不要打勾，因为我会比较喜欢用手去按。好，那在这里会有个界面 options 呢，这里的话你可以写那个 target language translation server，那 translation server 它会有不同的，像有人讲说 DeepL，那 DeepL 的话可能要注册要付费等等，这细节我不知道，我也没有用过哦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有 never translated language，永远不要翻译的，啊，将会有个那个使用者界面，translation mode，这个好处就是因为这样子，说一年多前就是2023年的9月，就是因为这个一句中文一句英文的时候，它有 bilingual comparison，它就是很方便就可以对照，就是因为这样我才全部换成这个啊，换成这个 only the translation，好，然后呢，这里。我看这里会有一个语文界面 interface language，好，那因为这个是我之前设定给那个国际学生的，我在国际学生有2门课
啊，这个学期一门课，那可以设定为繁体中文。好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要虐待大家了，因为，因为那个我的学生不只是讲中文的，又讲英文的，所以我两边都顾到，所以我就会自动切换。好，那希望服务的语言在这边选择繁体中文。服务的话 ，Google 是免费的。好，那其他的我没有用过哦，其他我们，而且它更新非常的快。界面语言繁体中文，那个翻译偏好双语对照，我鼓励大家用双语对照，不要只看英文或者只看中文。好，然后用双语对照，这边总是翻译的语言，只要侦测到是这个东西的时候呢，它就会翻译。OK， 永远不翻译的语言，你看它设计其实很怪啊，而且那个自定颜色及大小，它会帮你设定成这个颜色哦。那这个 FFFF 这个话，我忘记这个黑色的样子，这可能是黑色或者是白色。好，那没关系，这个东西字形、粗体等等的，好，设置为斜体就是翻译，这个没有关系，这个你们自己去玩哦。那字形的时候呢，字形其实。我比较喜欢没有版权的或自由授权的 ，Arial 有版权 ，Times New Roman 有版权了、啊，这个我不熟悉，我不晓得有没有啊。预览全部样式，好 ，OK， 先这样子的时候呢，你们安装完之后呢，好来，那我跟各位讲，我自己比较喜欢 Chrome 的时候是用来翻译用的，好 ，Firefox 呢是用来做，等我一下，好。Firefox 是用来做主力的哈，用来做主力的。好 ，OK， 那就先这样告个段落，我们准备第二节的时候再来处理。